老杨到处说，欢迎继续订阅转发我们节目，欢迎点赞，欢迎留言，欢迎打赏。这个星期六10月2号中午北京时间12点到1点，我们来做一次直播互动，欢迎大家积极参与，我们不见不散。好了，我们继续来谈一下孟晚舟。围绕孟晚舟，围绕任正非，这几天有一些八卦新闻绘声绘影。法律专家认为，孟晚舟签署的协议不会成为美国继续控告华为的理据。当然，这里我个人的一个看法，坊间这2天绘声绘影的传闻八卦成分居多，不足为凭。围绕孟晚舟事件的后续，焦点在于孟晚舟究竟有没有认罪。根据有关报道，华为的首席财务官孟晚舟承认，他在华为跟伊朗的业务往来误导了汇丰银行。虽然孟晚舟上周对这事情的承认是这起金融欺诈指控的核心，但有法律专家认为，检察官很难，或许根本不可能在庭审中用来起诉华为。这是路透社的一个报道。所谓的法律专家们说，如果美国政府试图在为避免庭审而进行的谈判中将孟晚舟的签署作为筹码，华为可能会说孟晚舟承认是因为被讹诈，甚至说可能是伪造的。美国有个白领犯罪辩护律师叫里奥·佩尔，他说，协议中列出的事实陈述可以视为华为一名高管做出的承认，但如果他不能接受交叉询问，则几乎肯定这是不能被采纳的。当然，孟晚舟已经离开了，回到了亲爱的祖国，回到了深圳，正在隔离过程中。而孟晚舟回到祖国之后，不可能再回到美国帮助美国政府起诉他父亲任正非创办的华为。一般的情况之下，在其他的案件中，检察官通常会传唤孟晚舟这样的人作为人质出庭，就他们与政府的协议作证。但是如果孟晚舟不到庭，华为就不能行使美国宪法第6修正案所赋予的权利，在法庭上跟他对峙。另一个美国的辩护律师叫斯蒂尔曼说，如果他不回来，孟晚舟不回来，没有人有机会对他进行交叉询问，那就是不能够被采信的。孟晚舟签署的事实陈述书中指出， SkyTom 是一家在伊朗有业务的香港公司，但是是由华为所控制。所以呢，事实陈述书显示 SkyTom 并非为孟晚舟所说的是业务伙伴，而孟晚舟做出的不实的陈述，声称华为的运营符合相关法律规范和相关的制裁规定。美国的检察官说，孟晚舟和同僚的欺诈诈欺行为是为了获取全球金融机构在违反美国制裁伊朗规定情况之下的银行服务。但是多位专家认为，美国司法部在与公司律师洽谈避免审判时，也可能拿出这份事实陈述书，甚至是他可能不会获准列为证据的情况之下，所以呢签了，就形成了法律的效应。还有在处理有关的白领犯罪、跨境等一些知名案件的华盛顿的律师叫莫里洛，他说，这让他们在与华为谈判中获得一些额外的筹码，但是华为可能辩称孟晚舟的协议是勒索的产物，可能自己是为了自由被迫签署，所以呢，他认为事实陈述书的价值微乎其微。莫里洛说，我遇过类似的情况，因为他认为这是华为的策略，他们说这是捏造的，这是敲诈勒索的产物，对我们没有任何的约束力。所以呢，我们也知道华为现在面临电汇欺诈、银行欺诈和包括孟晚舟在内的共谋指控。华为面临的其他指控还包括违反对伊朗的制裁、妨碍司法公正、密谋窃取美国科技公司商业机密，但是华为全部承认这些所谓的罪名。好了，我们就了解一部分。孟晚舟不管怎么说，事实陈述书不能构成对华为的指控的一个证据，大概是这个意思。好了，与此相反，这2天
也有一些海外的油管节目说，孟晚舟被拘押的1000多天来了，高调作秀，穿了很多漂亮的服装，是其来有自啊，很多理由。有人说孟晚舟自以为已然是任正非的接班人，举证的是什么？松湖的华为厂区设计是孟晚舟推广了任正非的方案重蹈，当然也给孟晚舟披下了很多神秘的政治外衣、军事情报的外衣，当然甚至还有说了孟晚舟跟习近平关系很好，诸如此类的。这些猜测，我个人认为大部分属于自我猜测的成分居多，也不排除有杜撰，当然也有一些道听途说的根据。但这2天不胫而走、流传甚广的一则消息指出，他提一个问题：为什么这次任正非没有出来机场迎接女儿孟晚舟？他说人家父女骨肉分离3年，任正非总比任何人更有理由和需要去机场接机吧。所以任正非的缺席给外界造成了巨大的疑惑。据称有华为高层圈子内的消息人士透露了相关的一些消息。但凡有这么一个云山雾罩的背景呢，我们听听就好。他说中国方面已经迅速安排好盛大的欢迎仪式，有关的宣传部门迅速把好消息传遍全中国，借此机会掀起了史无前例的爱国运动新高潮。仪式中本来设计的一个重要环节，就是任正非亲自到机场迎接，父女倾城拥抱，任正非老泪纵横，镜头特写达到了整个仪式的高潮，然后松开手，双双高举拳头，带领全场高呼中国必胜，中国必胜，中国必胜。扯淡，这写的跟纪录片的脚本差不多。但没成想呢，孟晚舟专机起飞，中国狂欢开始要释放的时候，他的情况急转如下。为什么呢？司法部美国意外公布协议的细节，把孟晚舟亲笔签名的密件公诸于众，很罕见。一般有这种密协定是不公布的，美国这悍然公布是有野心、险恶用心。中方看到了这份协议，翻译念给任正非听，任正非本来喜气洋洋，听了以后大惊失色，连着几遍高呼晚舟糊涂，晚舟害死我了。这个传言说外人不知道这份文件的分量，但任正非知道。原来孟晚舟承认的是最不能承认的这件事，就是当时的 Skycom 是华为全资拥有的子公司，而且从事了破坏对伊朗禁运的国际条约，这等于美国可以说是铁证如山，随时可以指控了华为总公司，等于美国可以向全球所有跟美国有引渡条约的国家和地区发出拒捕令。下次任正非一出国门，就会像孟晚舟一样落入美国法网，所以任正非痛心疾首，狂呼孟晚舟糊涂啊。好了，写得很具体。这时候秘书过来问，晚舟快到深圳了，要准备好去机场活动了。这时候任正非被气得心力交瘁，用尽最后一点力气大吼，去个屁，不去了。一众部下面面相觑，不知所措，赶紧呢向深圳市委宣传部汇报。所以国内呢就发现了大号消息传遍全国各地，整个深圳沸腾了，各个大楼都欢迎晚舟回家。爱国青年，当然是有组织的爱国青年，把机场呢围得水泄不通，任何修改计划可能是不可能的，所以任正非这一段就删掉了。这就是任正非没有出现在机场的原因。我是这么看的：第一，孟晚舟获释，如果是中美双方外交斡旋妥协的结果，也就是秘密外交、人质外交的性质。而所有我们所说的这些法律程序啊之类的嘛，只是程序而已。专家们说的听听就算了，这个事到此为止了。第二，孟晚舟接受目前这种法律安排，势必
不是个人的主张，也不是律师团队的主张，势必来就是国家或者华为总公司高层的认可，甚至需要国家有关部门的同意，才有可能落笔，才有可能付诸实施落地。这个案子自孟晚舟被捕之后，它不再属于华为的或者孟晚舟个人的行为，当事人在处理这些问题已经没有任何自主性，一切交由党安排，包括即刻包机回国，包括发表热情洋溢的爱国讲话，包括身穿大红衣服，包括她现任的本来在加拿大的丈夫刘先生也特地的赶回来，在欢迎人群中高呼我爱你的口号，都是预先设计安排，所有的方案都必须交由上级主管部门逐个的审批，逐个审核，逐个的认可。第三，既然孟晚舟回国欢迎人群据说是华为组织的，都是呢华为的员工高唱国歌啊之类的东西，但现场的指挥不属于华为，而是深圳市委相关部门，甚至国家派人来督导都不一定。任正非已经接近80岁的人，妇女重逢只是喜事一桩，但是否亲自到机场迎接，恐怕也不是任正非一个老人家说了算，需要组织批准方可成行。有关上级不做安排，或者征询任正非本人的意见，不做过度的渲染铺张，是可以解释任正非不被动接受所谓的妇女团聚拥抱热泪盈眶的方案。任正非有这样的本事和能量，对这样的这种做作的方案说不。第四，任正非应该也是在第一时间掌握了解孟晚舟签署了3份协议的内容，几乎可以说同步，不可能像有关的八卦传闻说的那样大惊失色，连声高呼晚舟误我，诸如此类。我一般的经验是，但凡写的惟妙惟肖，具体入微，采信度一般都要被打折扣，采信的可能前提基础都要受到质疑。我个人觉得这一类听起来很爽的八卦传闻，连姑妄听之的前提条件都不一定具备，供大家参考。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